住处后色客来看阿郎哥，教人煮嘛后色的乌龙面料理啊。阿郎哥来，因为准备的是味噌乌龙面。味噌乌龙面，味噌汤跟乌龙面结合的嘛。其实啊，无偏偏当到有许多汤都是味噌口味，米手啦，米手口味。哦，一般普通是咧乌龙面啊，哦是个汤头哦，做咩调料，咪做唔得啦，调油啊。哦，普通咪用排骨头，也是啊，雞骨頭啊，去做配湯。哦，也是用水啊，咪做得。哦，你個湯頭是最重要的。哎，你啊，首先啊，先嚟做哎呀湯頭。湯頭，哎，澱粉的哦，烏龍面的澱粉。哎，有啲的，哎，用逆紋切。啊，這安排的哦。哎，啊個哎蔥啊，等下。胡歌讓它切葱花，等一下。好，等一下。你要做高湯啊？哦。好。過來。有點慢。蒜頭。蒜頭。用米。爆熟米啊！好哎，一般較加鹽米哦。好，嚟一下。有湯頭啊，還有那個蔥頭來炒一下，哎炒一下袂下香。你還要按功夫哦，從頭要先炒過。炒一下，最主要啊，你湯頭啊做得好啊，冇咁簡單。哦，老頭家講，你湯頭啊會帶甜味。哦，尤其你下用一逆紋切啊，佢下唔會變形。哦，插過來，佢係面絲啊，會係夾走出來。哦，順紋切啊，順紋就是這種順紋切啊，快炒啊，快炒比較有口感。然後逆紋切佢下夾軟，你像個食緊日本料理啊，親子丼啊，又照燒啊，又係你啊做湯頭啊，盡情為逆紋切啊，因為佢係速度會夾到，啊會係夾到。好，誒你一下雙葱。葱頭葱哎，爆熟唔是炒吧？爆熟唔是等一下哈，留來炒一下。你炒成了就來哈。重飯哦。來留個煸一下就得咧。沒冇調酒啊，誒，佢冇用嘅太骨頭吼。沒冇用嘅雞骨頭，所以冇。誒啦，用嚟用嘅蔬菜。真簡單咧。好，呀，米絲啊，慢慢會出來。做了湯頭啊，當重要。你睇當然啦，會用啲合便宜嘅，乜嘢呢？雞粉啊，柴魚粉啊，韓國嗰樣唔是，它只兌水，其實兌水一點點啊。唔是按講咧很麻煩，唔是啊。哦，唔講用柴魚粉嚟做咧，都真夾唔錯嘅。誒，冇米絲啊。你睇。春米嘅，春米有。哦，摘過來，哎呢，將，放落去喂，來炒花炒。哦，哦，料炒一下就做得咧。哦，有，這個哦。當香。好，來水放落去。也係日高湯，你啊，因為你要放馬合盤啊，散熱比較慢，你要莫滾，你要滾起冇辦法，你要來冚蓋啊，冚蓋啊，你要冚蓋之前啊，你要爆熟，放落去，看好啊，莫俾滾哦，你一下慢慢的莫滾呢，要變咗咯，好。哦，從香煙，那個6個，其實啊，你要炒嘅，因為
配汤啊，当夹木棍香球，咪木香大火去滚，香大火去滚啊，佮枪五面啊，香葱，十个咧，佮汤头袂灼哦，就唔好切呢，哎，还冇切啊，好，你一下，你片來，你啊，讓佢裝起來，裝飾，啊，裝了就得了。總係啊，哎，那個那邊啊，我切下，用竹筍咪就得，用你薑媽咪就得，切一片一片。那較快啊！薑嘛用哪？薑媽啊是本時嘅配湯嘅時節啦，上去食到麵，有時候食啲啲嘅，跟住薑媽，你一嫩薑啊，還唔會按味。哦，他媽按呢個。哎，有嘛101哦？哎又強嘅。係啊，你咪101哦。對啊，哇！有煙火。有啦，好來，讓我填修一下，讓我剪一下。好，給他的胡鬚。好，胡鬚就可以了。條線啊，叫啥進前，10輪嘅10輪，炒輪嘅炒輪。我原本咪用10輪，哎你下來改變，哎用乜嘅？哎你下來用煎輪，煎輪。來煎一隻按照太陽蛋。哦，冇熟嘅。冇熟，冇熟，冇熟。好，嚟一下用啲啲嘅油。好，你下卵嚟表落去，就得。炒辣椒，伊就說溫清淡，伊就你話炒亂，根本就冇排好食啊！可能咯，用啲嘅水。水。用水，關火按什麼咧？用，應該不用油，不用油。因為啲油，我哋嚟關火，火嚟關你做嘅咧。哦，按你啊嚟取啲湯頭。米酒，呢個清酒係咪較好？係，啲啲嘅糖。鹽，哎，你要俾入米索先用嘛？哦，米索哦，你會鹹，慢哦。鹽巴等下，哦，拍胡椒粉啲啦，因為啊，個米索會鹹嘛。係。你啊，料球唔係就糖就好誒。係。等下爆香嘅位嗬。爆香嘅位。誒。啊，啲啲嘅。多好。有多。還沒有。很厲害。那煮到這個沙皮起來。爆上來。加啲啲嘅水，好，爆熟，然後安尼呢，味噌，來爆熟，味噌，先用啲嘅字做得咯，啊，
冇冰，佢直接冰落去啊，直接冰落去哦。佢唔會生佢咯。唔會溶啊，醬料有啲明啊，最好。cái miso 會鹹，骨酥哦，安尼啦，慢慢的吃，特揀的 miso 所以冇共用。有的係普通安尼的胖 miso， 有的係按照阿卡 miso， 來沖繩紅味噌。紅味噌，咩紅味冰哦，紅味噌。好。肚後有豆沒有？蠻厲害。那煮到這個沙皮起來。也有下鹹啲啲的啦，唔錯啊，按冰啲的就做咧。因為我打下冰面啊，係料嘅啊。好，一下麵咪要冰落去，你有冇濕過？唔是濕過吼。來爆香，韓國安尼，蔥頭，停101，薑嘛，好嚟，一摸嘛嗬，切，好，你出啦，唔會當難，你出啦，是一條係教大家用半夜去做控鉗，韓國用簡單的，用超啊。就是柴魚啊，把它當作是高湯。了解日本的超魚啊，唔是講一天會賣到用半年等級的超魚啊，喺東方片跟西昌嘅係賣場出去，有一包包誒，瞬間又買。哦，誒，蝦公等一下哦，因為蝦公凍夾。人亂一下都有啊。嗱，你好咧，好嚟。哦，都不用等就好誒。哇！有冇開火哦？好，十個來安尼呢，蝦公。蝦公放落去，起面下改熟得咧。安尼下落去，呀，切絲哦，冇，我哦，我覺得。有啲烚上，烚好咗呢，還有兩地。好嚟，安尼啊，準備咯。你蝦公啊，凍夾，你嘅冰會散啊，一定係水每樣水冰。哦，冇燙落哈，你有個粉粉。我快呀，夾呗。哇，是你做法嚟味噌的哦。嘅味噌嘅麵啊，有種在調蔥，嘅超嘅麵啊，咪種在調蔥，它是相輔相成。哇，要給這個味噌鮮蝦烏龍麵。要不要嗎？哇！哎，虎哥，哇！二桌上菜。二桌上菜，哇！打龍國教大家煮嘅味噌鮮蝦烏龍麵，上菜咯！味噌烏龍麵，蒜頭、蔥誒切幼幼嘅，蔥頭、薑麻切一片片嘅，包粟切一條條嘅，填蝦公嘅絲，填腳剪剔，再填蔥頭、蒜頭、蔥誒切用蘿蔔炒香，
用条水包熟芥末粿吸一下的，加米酒、糖、盐、拍胡椒粉调味，再用糟料沥过，再点甜米酥、乌龙面、葱头、姜麻、虾公，并喺高汤方芥末粿吸一熟，再煎一粒太阳蛋准皮，先要填煮好的乌龙面舀到碗方，再并卵、糯米，安尼就做豆霜粥咯。